其实我们很多小朋友反复咳嗽，大部分原因是因为没有记住口、没有管住嘴所导致的。现在我总结几种小孩子在咳嗽期间不能吃的一些食物。第一类就是寒凉的，像我们经常喝的牛奶、水果，其实都是偏寒性、偏阴性的一些食物。如果吃的太多太杂，会导致小朋友脾胃虚寒，难以消化和吸收。脾胃一虚寒就会生痰生湿，痰就化不掉，咳嗽也止不住。第二点，我们不能吃油炸的食品。现在很多小朋友喜欢吃一些炸鸡、薯条，油腻的食品容易生燥热起来。很多小朋友咳嗽易化火，就是因为小朋友容易积食，容易化火。这个时候，如果给小朋友吃一个热性的东西，吃个比较偏燥性的东西进去，小朋友就会生燥火，痰就会粘在支气管里面出不来，就会阻碍小朋友一个排痰的过程，咳嗽也就很难好。第三点，现在天气炎热起来了，很多小朋友喜欢从冰箱里面直接拿牛奶出来或者饮料出来喝，其实这是完全不正确的。如果小朋友脾胃虚寒的话，一吃冷的东西，得寒则凝，这个痰液就会凝在体内排不出来，或者很难排出。如果你想孩子咳嗽快点好，一定要忌嘴，管住嘴，忌口才是咳嗽治疗的重中之重。